大家好，今天分享一下空调该如何清洗。每当换季的时候啊，夏天或冬天平时使用的时候，我们一定要把空调清洗一下。第一步啊，拔掉电源的插座，然后我们把左边的盖子啊往上翘一下，右边的盖子翘一下，然后大拇指啊往上翘，食指压着往上推就可以了。我们看一下啊，过滤网啊有多脏啊。如果长时间不清洗过滤网啊，我们人容易得呼吸道疾病，以及会影响空调的制冷制热效果。首先，我们把过滤网先拿下来，这边有一个卡扣，这中间有一个，旁边右边有一个，我们仔细往上推一下，然后把过滤网拿下来。右边啊也是同样的方法，然后我们用清水啊把这个过滤网清洗干净。然后我们把能下的螺丝啊全部拆下来啊，这些电路板的螺丝都要拆下来。蒸发器啊上面也是有一定的灰尘啊，特别是里面的风能啊是特别的脏。那我们首先把这个导风片拆掉，往这边搬一下，这边搬一下，搬掉后中间往这边一折，这个导风片就拆下来了，并且把所有的螺丝啊都拆下来，电路板的螺丝全部拆下来啊。风片很容易拆下来了。我们来看一下风能啊，这风能是非常脏的啊，非常脏。现在我们就拆这个整体的机盖啊，把现在说明的所有的螺丝啊都拆下来啊。这4颗螺丝都拆下来了啊，一般的有上面2颗，下面2颗，这里有个盖帽盖着啊，拆下来了。包括电路板啊，我们都拆下来了，旁边那个盖子拆下来。我们先把这个盖板啊。整体的大盖板拆下来，这里有个卡扣啊，掰下来以后，往两旁边一拉啊，就下来了啊。你放心，它不会碎的。这个整体的大盖板也拆下来了，现在我们就要拆这个框架啊，把这个框架啊全部拆下来啊。这个框架如果不拆下的话，洗的时候啊，墙容易滴到这个墙面上去啊，非常的难看。的话，等于说应该有5颗螺丝啊，中间还有1颗螺丝，刚才搞忘记了啊。这里1颗，这里1颗。下面3颗啊，然后拆掉以后，上面有几个卡扣啊，那这里有个卡扣，这里有个卡扣，我们给它掰一下，掰一下后，然后我们整体啊往上拉，这个盖杆就下来了啊，整体往上拉，这个盖子就整体可以敲下来啊，整体的框架啊，我们就可以拉下来了啊，洗下来，我们到洗水池里先给它洗干净啊，太脏了。我们找一卷宽胶带啊，最下面这个线啊。贴上胶带啊，我们贴胶带的目的就是清洗风热时，以防水分到这个墙往下流。如果贴胶带的话，水是从这儿滴下来的，不会流到墙上去啊。胶带已经贴好了，然后我们在网上买的清洗剂啊，分别的喷在蒸发器的各个角落啊。我们可以多喷一点啊，你不用担心它水会到处溅，一般的会分着这个水槽啊流下去啊。喷好后静置15分钟，然后再开始清洗。有的有自清洁模式更好啊。有这个功能的话，就不用再用喷壶了去清洗了啊。多喷一点。用个白盆接一下，等一会儿流出来的水看脏不脏啊？这只是蒸发器的一部分啊，脏水。到实体店啊买一个喷壶10块钱，然后调成那个喷状啊，不停的压啊，然后再买一个毛刷啊。我们用这个喷壶啊，蹬着这个蒸发器啊，不停的喷水，然后用这个毛刷去刷。我们在刷的时候啊，一定要是从上向下刷，因为它的排布的是从上向下的，千万不要横着刷啊，这样的话容易把蒸发器损坏。一定要从上往下刷啊，多刷一下，多喷点水，这样效果会更好一些，蒸发器才洗得更加干净。现在看蒸发器是非常干净的里面的灰尘基本上我不能说清洗的100%，但已经非常的干净的然后我们找一块湿抹布把上面的灰尘给它掸干净我们再去看一下蒸发器流出来的这个水有多脏这是刚刚从蒸发器流出来的水我们这是清洗了个蒸发器，里面的水是非常的脏那现在最后一步，我们去清洗风能。风能该如何清洗呢？在网上买一个空调清洗皂
这边有挡布的啊，在右边，因为右边有电路板，容易进水啊，所以把这个右边的啊有挡板的放在右边，然后直接给空调套住即可。空调罩啊，我们已经套好了啊。为什么这边有一个挡布要套住这边？因为这边有电路板啊，所以要这样套住。我粘胶布的原因就是这个水啊不会分着强流，会从这个胶布流到这个管里面，从这个管下面接一个喷啊。现在的话，我们还是同样的方法，把风能上面喷上清洗剂啊，静置15分钟，多喷一点啊，软化一下，因为里面的水垢太脏了。还是同样方法，我们把喷壶啊调成直线状啊，现在的话加大压力，这样的风能上的污垢才冲洗的干净啊，不要调成雾状水状。现在风能啊我已经全部洗干净了啊。我们来看一下风能洗下的水啊有多脏啊，是不是非常的脏？如果长时间在封闭的环境里这样呼吸的话啊，对身体是非常不好的。然后我们卸下这上面的防水罩以及胶布啊，撕下来后把外壳啊怎么拆的啊怎么装上去。现在外壳以及过滤网啊已经晾干了啊，然后我们把这个外壳、过滤网、挡风板全部装上。现在我们把这个框架啊直接往上面一撑啊，逮住上面的卡扣，逮住以后我们往上面撑啊，不要太使劲的撑，不然的话容易把这个卡扣推烂啊。上面有3个卡扣，然后对住这旁边的缝隙以后，然后我们向里面一推就卡上了。这个上面的盖板已经装好了啊，上面的4颗螺丝一定要卡严实啊。卡好后，这边都有2个卡扣卡好后，然后我们分别把这个5颗螺丝拧紧这5颗螺丝上好后，我们再上挡风板挡风板我们首先上中间，再上两边慢慢的卡这个力度一定要轻一点千万不要把这个挡风板的卡扣折断了。挡风板上好以后，我们再上这个大盖板这个盖板就直接放进去，左右摆一下就卡住了这个非常简单。然后我们把这个小盖板盖住就可以了。我们这里有一个螺丝眼，看到没？这里有一个螺丝眼。把这个感温探头以及显示屏从这个空的地方拿出来，把这个感温探头卡在这个地方就可以了。这个显示屏然后从这个地方别出来，上面有2个螺丝，直接拧好就可以了。感温探头以及显示屏上面的已经装好了，然后我们把这个过滤网分别装上去，向上斜着推就可以了。这里有一个轨道一个槽一定要卡入这槽里面然后再向下拉，卡入这3个槽里面。那辛苦了1个多小时，整个空调已经清洗的非常干净希望能帮助在座的各位。有不懂的可以在私下留言，我会尽我个人所能帮助大家。好了，谢谢大家观看，谢谢大家。